我操！我操！完了！妈呀！完了！啊！我操！妈耶！哎！我操！知道的。天哪！没有一阵，我操！赶紧！快走，还有一阵，快走！我操！哎，妈耶！哎呀，我天哪！快走，还有一阵，快走！你那房子都开裂了。我把房子都完了，房子都还修完了。为了那5斤钱搞坏了，就关键还修完了，还我家的。天哪！我你看，你看到蛮感动了。墙都快裂完了。墙快裂完了。天哪！哎呀！这台里怎么样？哎呀！快走！还得有一阵。啊？还得有一阵呢。你肯定要出去啊！不能在里面呢。25楼。这把电表关了。墙底全部开裂。别关！
哎呀，妈的！啊！哎呀，妈呀！谁说不害怕的？来试一下25楼顶楼。他娘的，你来试试下，不害怕。你看一下，哎呀，来看看这书房，书房成这样了。那卧室，哎。哎呀，我天！这边还好。